像我今年就是这一次的过年，我去了。北欧追极光，我追了20几天，我追了20几天。一开始先在冰岛追，一直追，连续我在冰岛待了5天哦，5天都暴风雪，而且是红色的警戒，就是他那个新闻台是说现在是那个 red alarm， 就暴风雪，就叫大家不要出门。他那个风雪大到是我的旅伴，他抓住那个。电线杆人会歪的哦，风大到这样，而且我的旅伴是张可云小甜甜小姐，她是人被吹歪的那一种风雪，对，所以她就是所有旅程都被 can 掉，那个极光也没有办法追，我们是已经报名了，然后旅程又被取消掉，所以呢，因为这样子，我们只能在冰岛的旅馆里自己拍这种照片，哎呦，近一点，近一点，对不起。我就是硬要 Q 张照片，那个3号机近一点，那个网友可以截图，这是你吗？这我啊。有没有一张好没有？美哦！这是我人生中的巅峰，因为真的就是没有办法去追极光了，然后我就只能在冰岛的旅馆里。哇，这样超冷的吧？对，很冷。对，然后好，小甜没从后面推那个伞呢。没有，我看这个很好笑，冻伤。因为我们就在饭店里玩嘛，然后甜甜就说，那你就狂野一点，他就把上面脱掉，然后我就叫他说，你把手举高，他就这样。他脱掉，他就这样把手举高哦，我就说反正不会有人看到。他说真的吗？他就把手举高，就一直举，伸展，这样腿才会长，伸展，真的没有人。然后突然他伸展到一个顶点的时候，前面有辆卡车开过去，他整个人这样吓到，然后他这边全部空的，卡车司机应该也吓坏了吧？好，那我们在冰岛就没有追到，后来就飞到芬兰，然后继续追。这个是在芬兰的，从赫尔辛基再飞到一个北边是拉普兰圣诞老公公村。他去的地方我们都不会去的。对，这个已经在北极圈里面了。在这边我们也是待了5天到6天，全部没有追到，每天都追，就是极光一直没有出来，一直到最后一天我们已经要回台湾了。最后一天的晚上，终于被我们追到了极光。我也要秀这一张了。是你的泳装。你是不是洗2张放在这？一张，怎么还有？原来洗了2张。其实这就是我心目中的极光，终于被我们追到了极光。哇，这一点点而已耶，就这样，就这样。晚上吗？这是晚上，因为它就是用那个底片曝光再曝光。哦，这只追到这样，就只有这样。这是我追了，就总 total 这样子10几20天，这样。你这样花旅伴的问题，你的旅伴没有30几万啊，整趟旅程。对啊，因为我们有去荷兰、挪威、瑞典那些全部去过了。可是我们这一次的目的就是要追极光，因为追极光就才有幸福嘛。一生当中一个指标。对，然后我的脸还这么糊，还晃动，就一张照片。就这样子，所以旅伴真的要选对，老天爷就是不想让你们幸福，没让你们看到极光。我跟你说，其实他的行程我也都有跑，因为我跟他时间差没多少，我也是在过年期间。你有去过这吗？我有去拉普兰，我也有去冰岛。哎呦，都有去。You are not special， 我要跟你讲，我一定要跟你说，这真的是旅伴问题，因为是吧？我比他晚应该1个礼拜抵达冰岛，就是你们离开的时候，我跟我旅伴才到。完全没有暴风雪，天气好的跟什么一样，他刺激你，超棒！我天气超棒，然后而且那时候呢，其实我一开始跟我朋友讨论到我们要去冰岛的时候，然后我那时候就想说，一般人都讲说一定要去追极光啦，还有人说一定要去泡什么蓝湖温泉。对，我不会泡了。我跟你说，这种东西呢，随时都可以看到，所以我们那时候就讲好说，我们要去冰川健行。这只有冰岛办得到。对。我跟你说，这天气你有看到这天气有多好了吧？冰川健行，我跟你讲，我有报名，结果暴风雪 can 掉，我还是退费搞了半天。这个很危险，如果暴风雪对，所以他不能爬。所以你看我们的天有多蓝，有没有？真的。对，而且这个冰川健行真的很辛苦，我们来回大概要爬8个钟头，然后你要底下要装雪链呐，然后拿那个冰凿，然后每一步都很辛苦。然后因为虽然我们天气很好，可是风还是很大，冰岛风超大，所以你都要夹住，然后一直这样摇，然后再很努力的再下一步，是真的很辛苦。你那天空这么蓝，跟明信片有什么两样？你就打明信片就好了。好酸哦！而且我跟你说，就是冰川呢本身它的这个健行其实1年4季都可以，可是冰
冰川健行最重点是什么？是冰洞。冰洞就是你在冰川健行你说走到走一走，走一走，冰冻。不是，是你冰川健行走到一个目的地的时候，然后那个导游他会带你往下走，往下走以后就可以走到这个冰川底下的洞穴。哇！我跟你说，这个是没有修图的。哇，零修图，里面就这样肉眼看到就是这个颜色。它地是土吗？还是全是冰，上面是冰全部是冰，所以它走冬天可以，因为夏天它会融化，很像那个你在迪士尼小美人鱼水底世界这样，而且你真的肉眼看到就是一片蓝，好美，像极冻世界。为什么这边一直有人说怕怕的？为什么你秀这些照片，我都觉得我好像没去过冰岛？就可以说慎选旅伴。我觉得冰岛现在对我来讲，我去的冰岛像是一堆石头，哎，就这样。不会，你至少有拍到一张很漂亮的照片。我觉得你不要再纵欲，你不要再禁欲了。那个我在我自己家门阳台拍就可以了。真的，而且我跟你说，我那时候呢就想到说，哦，我们要去冰川健行，然后就拜托我的旅伴答应我一个有点任性的要求。然后他们就说怎样，就是你想要干嘛？我说这是我毕生的一个小小愿望，既然我们都要去冰川健行了嘛，可否陪我一起扮成恐龙在里面？你们还带恐龙装？我们特地从台湾把恐龙装带去，这个踢笑而且，我想最 K 笑什么？因为我们的，而且我们的装备其实很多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我们到那个底下这个冰洞里面的时候呢，然后那时候那个当地的导游就说，哦，你们有20分钟休息时间。然后我们说20分钟好，确定20分钟好。然后我们就迅速的把衣服马上脱掉，开始换恐龙装，然后开始充气，然后就开始万一那边有猎人的话，把你打下去。我跟你说，它有多适合这个场景。旁边侏罗纪公园呢？是，而且其他那个同团跟我们一起爬的都想要跑来跟我们合照，哎。冰岛的机票会很贵吗？不会，我们是从荷兰飞的，就是荷兰，先飞荷兰，对，就等于一个 tour 这样子。对，我那时候也是去玩了1个月这样。可他要花了30几万，你也花了。我花20多万，然后还那个旅还费还能走到冰川健行。对，还有恐龙装。可是他这个旅费是正常的，20-30万。其实是正常的旅费，但要看你自己选择的那个 tour 是怎么样。比如说冰川，基本上需要专业的人去领导，我不可能自己随便就去，要有装备，该付的要付，该付的要付就。很贵。对啊，那个都是不要拿生命换钱啊。通常我会建议大家，那机票的话，其实有2个部分，一个部分可能是像刚刚一般人讲的，就是我们像比如大家国际航空直飞欧洲，再从欧陆去接，因为欧陆的那种廉价航空有时候真的很便宜。所以通常那个机票现在价格也没有这么贵，因为其实前2年好莱坞有部电影叫做那个《白日梦冒险王》嘛，就是因为那部电影之后，哇，整个亚洲突然冰岛变成整个北欧最热门的地方，所以开始就很多观光客去，所以其实当地不管食衣住行都贵，讲实在话，那所以其实有去的人应该都会认得这个标志啊，小超市。对，你看有去过就会立刻知道这个超市的名字。我朋友那时候还去那边买了一堆他的购物袋，罚20万。哦，对，现在要注意，这个超市就是非常有名，就因为它里面的物价几乎是整个冰岛最低的，所以通常会建议就是你就买好，然后你可能要找，最好是那个朋友是会煮东西的，要不然你可能会那几天会觉得哇，就是看着美景，但是都吃一些东西，你可能会觉得少了点什么东西。那这个超市是很推荐大家的，因为它的物价相对便宜。里面有很多就是你当地才有的料理，像我们那时候有去买那种羊的整个脸颊，然后回来自己煮，超好吃。对，硬不硬啊？吃羊的脸颊，对，当地特色。而且它有名到就是你去里面都亚洲人。就是亚洲人都知道说要去这间要去这间，所以一去他们第一天就知道要去这间报道，所以里面都亚洲人。对，真的旅伴真的重要。